来了说他不是你的学员，他是你的老婆这种。哎，这么直吗？现在都这么直白了，太开心了，这个节目录的太开心了，收着点儿。众所周知，由王凯、谭松韵、程太深、李建义、刘佳等出演的《向风而行》开播至今，热度也是越来越高。整部剧剧情紧凑，情节起伏跌宕，首播就是相当惊险的一次飞行。一边是程潇驾驶货运机飞行，一边是顾南亭驾驶客运机飞行。果然，欢喜冤家的相处模式永远是营造 CP 感最好的方式，太上头了。而作为女主的谭松韵更是备受好评，化身成女飞程潇，在飞机上时有一种游刃有余的自信感，状态轻松，笑容灿烂。在演技上遇到紧急问题虽然慌乱，但是有条不紊的指挥，各种情感都拿捏得恰到好处，充满细节的演技让观众也不禁淡入剧情。近日王凯出席某活动，在采访时他坦言，向风而行还有飞行员的大量飞行训练等等，可以说这部剧绝对是做到了够真实够还原。当然演员和剧本是互相成就的，谭松韵扮演的角色很冲，就像一颗金刚豆，斗志满满，活力十足。而程太深呢，大家在追剧时都说冯化成怎么开飞机了，语气略带调侃，但不难看出程太深的可塑性，哈哈哈。但王凯话锋一转，向风而行播出后自己也是立马请客，却唯独不请谭松韵、程太深。记者问起理由时，王凯坦言，主要是谭松韵和程太深都太忙了，感觉他们都是天选打工人，每天不是看书就是钻研剧本，前两次请他们吃火锅都没有时间，这次估计也不例外，如果他们真的有时间我再请，哈哈哈。这理由也是超搞笑。向风而行尽管某些地方不乏一些套路，但瑕不掩瑜，整体来说是一部有质量的好作品，而它能否成为女性励志题材的榜样值得期待。这是好演员赶上了好剧本，那么你最喜欢谁的表演呢？近期由演员王凯与谭松韵主演的电视剧《向风而行》正在热播中，该片讲述客运飞行部副部长顾南亭和飞行员程潇共同经历冲击考验，一路披荆斩棘相扶成长的励志故事。剧中王凯与谭松韵的 CP 感很强，让观众好好磕了一把，播出后的整体反响不错。王凯作为剧中男主角，他也于近日接受媒体采访，并针对顾南亭这个角色进行分析。据王凯透露，他决定出演向风而行并非是被顾南亭这个角色所吸引，而是该片的题材令他向往。在剧中王凯饰演一位空乘人员，这与他小时候的梦想相同，因为他从小就想成为一名飞行员。对于顾南亭这个角色，王凯认为他的人物设定太板正了，让人很有距离感且不食人间烟火，为此在诠释起来有些别扭。明明很简单的事情能够一笔带过，可导演却让他做出非正常人类的表现。为了让自己表演起来接地气，以及让观众观感更舒服一些，他时常与导演对抗，次数多了，导演也就慢慢妥协，这才使得顾南亭人设不再拧巴。王凯的坚持取得成功，他在剧中的表现可圈可点，也让顾南亭这个角色更加饱满立体，符合现实中飞行员的形象。向风而行是王凯早就拍摄好的作品，这几年中王凯由于身体患病的原因放缓个人事业，大部分时间都用于休息，这让其作品产量降低，知名度也逐渐下滑，粉丝对于王凯充满了期待，因此也经常催促他进去拍戏。对此王凯在接受专访时做出回应，以开玩笑的方式回对记者提问，称你管我呢。玩笑结束后，王凯也认真考虑这个问题，表示2023年的时候并无进组计划，应该还是会继续休息。王凯的身体是在17年3月的时候出现问题，当时他正在日本工作，突然收到医院的通知让他始料不及。回国后王凯再度前往医院复查，他的肺部出现存在阴影，在医生的建议下，王凯决定尽快接受手术治疗。值得一提的是，王凯的父亲是在17年2月的时候因肺癌离世，多重打击令他内心十分忧虑。如今5年过去了，
王凯的身体虽然已没有任何问题，但通过这段时间所经历过的遭遇，也让他感悟不少人生哲理。在慢节奏的生活中沉淀自己，未来随心而行，从倾听自己的声音开始。一月初，王凯为《环球人物》杂志撰文，将自己从艺十几年的心声向观众倾诉出来。他庆幸自己大器晚成，感谢这么多年的表演工作，让其找到那颗平常心。王凯从出道至今为观众带来诸多优秀佳作，从《丑女无敌》中的李佳明，到《琅琊榜》中的靖王萧景琰，再到《向风而行》中的顾南亭。他所塑造的每一个人物都有独特性，令观众印象深刻。对待工作，王凯始终怀揣着一颗敬畏之心，他身上保留着身为演员最纯粹的本质，从来没有忘记从艺的初心，只用演技打动观众，拒绝各种炒作，是一位值得敬佩的年轻演员。2019年火了一部电影《中国机长》，让大家对飞行员的故事有了一定的了解。美中不足的是电影的篇幅太短暂，让观众没有看过瘾。就在跨年之际，一部以民航为背景的电视剧播出了，这部电视剧就是《向风而行》。电视剧改编风靡网络的小说《云过天空你过心》，原著有着很好的口碑，对于改编成电视剧，原著的书迷自然是很期待。身为电视剧的编剧，为了更加写实，在创作剧本的过程中，主创人员做了许多对民航从业人员的采访调研，整理的文字既要达到了27万字，同时还参考了140多篇民航相关专业材料，筛选了民航过往近50个真实事件。通过这些数字，可知幕后的主创人员对这部电视剧是下足了功夫。如今电视剧播出14集，不论是收视率还是口碑，都处在同时段播出剧集当中翘楚的位置，看来幕后主创人员的辛苦没有白费，功夫不负有心人。当然电视剧精彩，除了编剧这样的幕后人员的辛苦努力外，与演员们精湛的表演也是密不可分。王凯在剧中饰演顾南亭，因为这个角色，王凯还多了一个雅号，那就是冰山美男子，平时给人的形象看起来非常的冷，不苟言笑，在学员的眼中，他是那种不讲情面的教导员。谭松韵在剧中饰演程潇，从小就有着飞行员的梦想，但是在追梦的过程中，他的经历非常的坎坷，最先阻碍他梦想就是他的妈妈，幸好有爸爸在他与母亲之间做调和剂。在职场中，程潇也不是一帆风顺，先是从货机转到客机，然后因为自己是女性身份，受到了许多不公平的待遇，甚至被江部长安排到了地勤工作。虽然这部电视剧是王凯与谭松韵第一次合作，但是二人非常的有默契，把一对欢喜冤家的关系刻画得入木三分，他们之间关系的细微转变都被他们二人细腻地呈现出来，层次分明而不突兀。相信这部电视剧播完，王凯谭松韵会成为当下最火的荧屏 CP 组合了。在第14集的剧情当中，剧情可谓是惊心动魄，让观众看着提心吊胆，不知道下一秒会发生什么危险的事情。因为飞机存在安全隐患，程潇在飞机上劝说最后一名乘客赶快下机，然而因为这名乘客因为做生意失败，精神受到刺激，把程潇当成了是讨债的人，所以误伤了程潇。当这名失去理智的乘客下了飞机之后，顾南亭发现程潇并没有下来，于是赶紧上飞机寻找程潇，然后抱着程潇下了飞机。在这个过程中，王凯不但贡献了教科书的演技，把一个情绪紧张的角色形象拿捏得恰到好处，在肢体语言上也表现得很完美。抱着程潇的戏份看起来非常的慢，男友力的感觉爆棚。随着电视剧的热播，许多拍摄的幕后花絮也曝光了，尤其是王凯抱谭松韵的戏份更是成为观众关注的焦点。可以看出，为了拍摄抱谭松韵的这段戏份，王凯反复的在跑位，在拍摄完成之后，可能怕谭松韵会不好意思，还直言对方一点都不重。不得不说王凯太暖心了，不得不说王凯戏里戏外形象反差太大了。曾经谭松韵和别的男演员合作被调侃太胖了，成为娱乐圈的一个梗，如今王凯的言语算是还了谭松韵的清白，终于沉冤昭雪了。
王凯这个举动真的是打破了影视行业中很流行的一个怪象，会让更多有着空虚公子雅号的男明星们脸红。提到影视行业，许多人的第一直觉就是型男比较多，他们看起来身材都保持得很好，高大的形象看起来玉树临风。然而外表看起来非常慢的男艺人，在拍戏的过程中经常会出现手无缚鸡之力的尴尬。过去拍摄男演员拥抱女演员的戏份的时候，出现了许多尴尬，有的演员是需要借助各种外力的帮助才能抱起女演员，有的是直言女演员体重太重，事实上并不重，搞得对方也很尴尬。正因以前有太多年轻的男演员在拍摄抱女演员的戏份时候频频出现翻车的行为，这些男演员才有了空虚公子的雅号，也成为影视行业的一个怪象。如今王凯凭借顾南亭这个角色为男友证明，看来不是所有的男演员都是手无缚鸡之力，希望所有的演员能向王凯学习，拍摄每一个细节都能做到精益求精，不要光保持帅气的颜值，做着让人尴尬的事情。